下这样嘞啊，哦，这脚轻如行哦，你安尼顺地行的那样那个，看见行过来个，妈，哦，看啥不懂嘞？佢真无济哦，喏，这我别头别角去都无哟，他妈啊险去哦，险到别头别角，佢嘛无去，帮错啦，估计呢帮错你就看无。哎呀！看见佢过来讲，就这样。哦，找我老嘅下巴，我赶紧这样啦，我来识破了。那么挂的。他的时间嘛，人家有人家的时间，有人解读是钓鱼台的问题，没有这么回事。如果是钓鱼台，那就根本就不要来了。尽管外交部低调化，有洗澡，有洗都好嘞。肚子就饱了。看我讲啊，你个说来是的，安尼哈，伊看我讲，哟，你个说么是的。讲哦，是不是翘翘哦？安尼就好嘞，安尼就好嘞，就这样啊，都无乜个思想，按你的命，嫁来他真好讲伊多。好好讲伊就好嘞，按有坏唔好坏吼，甲因的命。哦好。哎，王牙生，无咧。王牙生，你是讲啊？哪里是的呀？我叫老师。是孝顺女儿，哎，孝顺女儿。这个通通过分了。那个不要洗这掉。过分了。氨基酸。这个是氨基酸。日本人要吃这个。这个粉呢，这个粉就是氨基酸啦。冇可能人是从实体的，让检查嘛冇事。啊，我们葡萄吃起来会脆脆。对，这个就是这边的品质。全台湾省就是这边的品质最好的葡萄最好吃，啊，尤其是阮爸爸果的葡萄，1级棒的冠军的呢。这就是那么多个啊，要赚钱养我们呐，是自家就用公家在，哎呀，变哦，哎呀，做不敢续的，不敢。我们以前小时候他自己穿破破烂烂，我们就穿皮鞋，真皮的呢。穿皮鞋又穿洋装呢，很漂亮哦。外套都穿好的呢，不是买衣服都买好的给我们穿。我爸爸的内衣都破那么大洞，全身都破洞，一洞一洞。就烂顶了。对啊，扣上皮嘛，做米蛮简单的，我靠天。下雨干掉的。我娘花费半年，说不到20万了，工钱都不够。其实做农业真的靠天吃饭啊！今年的心情无好的是，我们无改欠阿爸，无少给人命的过来。
阿爸阿妈妈你心情无好时，帮阿爸解劝去，无要紧啊，明年搁再来，谅解我父上黑。他就赚钱没赚钱，并不是给到特别重要的部分。给某做好像我能做什么，又不像年轻人，我要改行，所讲给变成做的做拢爱感觉这是我的东西，我必须就要去做它，让我爱它。这样算啊，29岁来啊做开始做。要葡萄，它技术层次还蛮高的。像我们做30年，天天每向我求进步啊。所以讲，今米出去本人抢，阿米也转来，好爱卡天货了看葡萄。照顾葡萄输出，他们照顾4年的样啊。日日，不管是你关心佢，佢产量冇太高嘛。 人家野果比有正常嘛？它已经干掉一半了。呀，织菇病啊，你看。 你要这健康的好，看，安尼啊，有冇糖啊？安尼啊，我也看看熬好多糖的呀。这已经将近20年了。这种病，连改良厂、毒试所他们也没办法说研究出来到底要用什么药啊，也没办法，没有办法。 束手无策了。哦，很多工作嘞。很不好做哦。像你们没有做过的人，你这样站着一直看上面会头晕呢。我曾请到有一个不曾做过的哦，做一下子说哦，我很想吐呢，真的呢。我们是习惯了，没办法，职业就是这个啊。很爽。我讲哦，按多细哦，做都唔得摕咯，来都唔做细细来做，结做摕爱了张来了，安尼啊，俺唔可以讲到一分意的那种的，俺冇。你今嘛该呢？该做的就是要做啊。哦，那伊嘛啦，该做你就要做，你已经受哦，我受死体咯，系嘛？唔免叫讲，哎哟，安热了，我先转来去好嘛，好，先转去煮菜。系啊，本来这穷样出来做啊，我做我先唔要咪穷样来做啊，哈。就看到安豆丝就没心情吃哦。
真的呢，没心情吃呢。养猪养到现在像这样的，很快就给人杀掉了，唔冲动。不会唔好回拍啊！要夹菜夹吃的啦，打六米啊。像我就要留来养猪公这样。他吃东西很快，我每次开玩笑，如果你工作有那么快，不知道有多好哎。不会，都很吃的。剪藤剪落去，一两日啊，夹夹全啊。因为慢藤一日就等于慢2日到3日，个慢3日开花个葡萄，今日要较细粒，那就要剔除了。就是有这种关键性，大家才会紧张啊。叫你唔细事。哎呦，你乜我去？你妈好伊。我冇托講我冇你喎。哎呦，温故俾你啦，温故掉好了。嘞，洗菜按好，按好苦。老的了以后洗菜按好。你下哪较高？我办唔好。我本來較高啦。我捌記較高一撮啦。啊，你啊煞其實安尼，阮配含春晚，吼，有無？唔是了，佢多緊我冇關心。有時安尼啊，落嚟就落嚟啦。特別有毛茶，特別個香茅咧就哦，一做哦。嗯，你。家下用奧多拜哦，當然照常做咯。佢為到阿妹，佢都去買一台車，佢為到佢福士車。自己安尼講價都2萬，人中啊講價量講係足價啊，足價又出來了，所以講他們都是一對雙雙對對。我哋本來係細茄子，足茄子吼，啊佢咪樂在其中啦，足茄都足嘅，本來都足嘅，彈下下，如果你冇彈吼，面都悶，阿爺本樣真冇彈，第一個阿爺老公真冇彈落安尼，面都會感覺當奇怪，所以佢係出雙入對的。
那很等价。去看电视哦，头前来看。 Engagement. Then you broke another one with that circus stunt flyby. 我啊，你睇我看見無我睇無意嘅，我無意嘅。看唔信阿媽看，打得谁心看得信阿媽看。是我白来丽的女儿。那你唔知有冇嚴格？凉了怎么喝呀？啊，無為到天時一到路人家嚴格。我要看年頭，你要看個頭，就上啊你上哪一台啊？我唔啊，啊你房間我都唔要做天使啊，我唔是做天使。出ている神経根と言われる神経があります。これが腕に達するわけですけど、このどんな症状を引き起こすかということですが、こちらです。はい、具体的には分類がありますね。はい、まずですね、鏡筋那手個足のしびれや、あるいは動きが神經啊。あるいは進行すると。阿爸吼同阿妹當作講，細人來用，哪呢細人，阿照顧你。他疼他比我感覺上我們都會吃醋啊，錫佢像錫物件，像像貓樣的錫啊，佢從小都把他當成是他的那種心肝寶貝啊那樣。阿妹。 叫我講起當年我後生嘅時候，自種頭算得到嘅江西妹了，叫我安尼講，嗰個神奇啊！人哋也同我比嘛個，吼。冇乜嘅，我一咁講，佢我列進講嘅話，係你個我鳳凰講，啊，有啲什麼真見哦，嘅咩也買一兩夾不幾足安尼啦吼，安尼兩點零股閃啊閃嚟安尼，即係頭擺後一豐滿啊，一休息哦，唔免係食個安樂啊，伊多年安尼行路哦，人都講，哎，依陣嗰個細毛人能夠安太強啦。結金子入去啦，結公誒，太陽公誒，安尼穿落來是穿啦，俺是加落來的啦，是雙條巷，咱加落兩條巷安尼，咱加落公姜嘛啊，佢響俺行較邊的，俺是這裡入去。我也是叫皮咩？我起碼冇見人睇。佢行到佢邊咧，冇啊，唔會變啊。我也是希望沒見叫阿媽兒子。但不用唔會變。啊，至於做乜人講？好毛是講，太前講好哦，冇乜開啦。我們沒戀愛呢，冇戀愛。我就曉得講啊，什麼人講菜子麵啦，青菜熱啊，好啦好啦，青菜好啦，啊就安尼啦。痛下來吼，佢一杯酒佢都唔識寫，嗌問佢講你這麼唔會寫酒，佢講嗌托朋友來，嗌就
我因为这我有个家庭的啦，我有负了责任那个补养，佢都冇啉酒，佢唔是，试下来佢就唔是啉酒。你啊，睇咩啊？咩先？我是拉开啊！你教较好啊！即嘛80岁汉就做，佢都係感覺當開心，心肝都開起來。好，兩公家就講，夾葡萄都當做夾生意嚟咗，佢當然就看到佢感覺葡萄容易太安尼啊。那見比無看天公自己想講，我葡萄你佢太烈安尼啦。啊，所以佢一聽而起，佢冇去感覺冇爽爽嘅咧，啊，佢頭講建立很豐富的感情在裡面。該講咩時候誒？做鄰居20-30年了。小孩子还这么小，现在小孩子都会赚錢啊。40-50年前，刚开始的时候呢，刚开始有葡萄的时候，那时候一碗面2块钱啊，上面还有4-5块猪肉啊，白切的啊，很棒哦，那吃起来薄薄的，很舒服哦。那那一碗2块钱啊，那2颗葡萄就有了，2颗葡萄就有了。啊，你看呢？吃饭现在1斗米多少钱？养孩子养不起哦。一片葡萄好吃样，当然迄加温差相当高啊。葡萄你甜美好改皮的，一素体跟人体完全同样啊。出名人葡萄迄当日唔免咩见香啊，不排汗啊。当然第2天的体力其实无安好的啊。偏安尼来讲哩，香摩头的葡萄一食，会肥甘。嗰隻屁股嘅香氣，我到屁股上做出來，當香啊咧！因为你爬葡萄当天讲法，一天上1000粒以上啊！切花切到切差不多剩下差不多500粒，气候条件搭配得很好，可能迄个都150粒，那切的存了45粒左右的，个所花费的工相当多。可能这一串葡萄。你不要说，要1个月，要说耗费的人工
那鲜血动多呢，动多都毒红的呢，唔係講那用機械模子做出來的，慢慢用人工去修整出來的，冇咁簡單啊。有时候看到这一串也那么急，那一串也那么急啊，哦，根本都没有给你有时间给你放下来了，赶快要做啊！这两边酸的真的呢，受不了，很痛哦，有时候晚上睡不着觉哦。真的，我们这也是职业病，也是这样啊。这个脖子这边，这两边，这很痛呢，这一节真的很痛呢。忍耐，一切都克服了。嘿呀，真简单的就迄安尼啊，安样的克服，做紧做啊，再辛苦你也要忍着去做啊，那样久而久之，自然就习惯了啊，嘿。以前有阿弟没有你讲过哦，在家里就做手工啊。做手工也是要很有耐心呢。我的耐心就是从那做手工跟他学来的那样。对呀，这样就可以吃了。那现在是他的事了。蔬果咩太师爱蔬啊，蔬好了，里面冇包葡萄啊，免个全部爱去个包啊。真的，我敢讲一句话，他如果没有我哈，根本搞不下去啦，真的。天茫光。走啊都团舞，当然认真做动作是做，农家人啊，目睭紧紧，爱看天时，爱看土地，一年看过一年，好天给你，落水给你，一年盼过一年。耐心变轻，盼啊盼。我是蛋都冒面包较多，粉面包落较多，那一些吧。那老人家吼，安尼紧来吼，安尼较。那感觉到啊，看耐唔好。还给人保管些米，还上瘾那是的啦。老人家吼，甜落就哦，冇甜落就坏。甜落你选得嘞嘛？系啊，甜落暗日那冇做，天讲就天热嘞。我去压住8号门的吼。我阿媽佢都係用嘅，佢咁閪就養住我啊！誒唔夠閪，然之後做必須啊！真嘅，我幫忙做。最冇按我講嘅嘢，就較早地會哦，係啊。天講啊，5點就落嚟研讀哈，乜個當然沒來啊，就看到按倒死就所以唔得啦。
做到7点还可能都还在那里工作，一年做的都2年的事，真紧呢，真是做废品的呢。冇想到，我以前都唔是做过呢，真紧呢。我以前张来家下哈，我公公还在的时候，要蹲着，以前没除草机，也没买除草机啊，用棒抽的呢，棒啊唔会叫直哦，也冇骗人哦。是不是？你看那古代的，又唔是做过古代的哦，实在有那艰苦的呢，真嘅。我很有忍耐性呀，真的。我也还没吹做讲筋膜的吧？也较吃油啊，真嘅。我以前怎么帮我公公看那戏啊？就是就是讲，我做得吃苦的人啊，你讲嘛。我今日较艰苦做，啊，你阿妈有驾车啦，唔好本人讲看模做迄个啦。哎呦，你看这阵雨啊，葡萄都这样烂掉，袋子都红红的，这就是烂掉的。本来很漂亮的呢，你看啊，那么漂亮，你看就变成这样了啊。俺叫冇漏水啊哈，一堵的都漏水，全部都闭呛呛嘞。让我按样澳门天公伯，嘿，读3年都还过呢。现在表什么都难做了，妈个！哎呦，你怎么在上面？你我不知道他在上面。你怎么那么讨厌啊？有2人搞烂呀！他会把人家的帽子这样一直拍呢。哎，看到葡萄烂，又看到猫那么可爱，就误会了。农业不好做了啦，收成不好，你心里会很低落啊。不过你要那样清晚3点钟，你就要恢复哦。人家本身的身份很马街，你检讨那个地方没做到，问题就出来，那就是你学习的好机会。天黑他嘎了，不是你自己的。那个想过较多事情的啦，也莫算起来嘿没坏事情啦。你要提升你自己啦，各种境界你就会提升啦，甚至啊人生观也会因为我改变啦。
要摸摸看哦，有的看不清楚哦。你看这上面就是一个坏掉的啊。风哦，眼睛都会看穿哦，哦，一直掉哦，也好了。我做事情就比他专心了，真的讲了。我做我就赶快做什么事情，我都要赶快把它做好。他不是哎，他这样的人比较长命啊，他要说要长命就要像他啦。调解员哦，吼，真辛苦。你知道会真辛苦呢。看清楚来哦，还是做到木滑滑的。所以毕业茶啦。你按烧硬唔好食烧茶。真是泡茶干，一比又一比，生命还假。那是韩寒噶哈，韩老无韩都搞清楚哈。做到要叫哦。冇应啊？有冇？应啊？嘿呢，嘿好好。鞋仔配单，他就要写很久，他要写的正正的，他不会写的时候潦潦草草的啦。他写不好，他撕掉。他以前写信给我啊，那邮差送信，他说：“哦，你这个朋友哈，他一定是很正直的一个人，你知道，看他写字就知道，都写得很端正呀。”哦，是哦，唔慢结婚就会情书哦。只要你讲秘密给人听了。你呀，我有证据的哦，他写给我的信，我现在都还保存着，原封不动。你有听过吗？不要骂我说哈，莫對我較太嘢哈，我咩保護佢讀得停耐啊哈。有聽過安尼話嘛？我咩保護佢讀得停耐哦，一啲哦。他要快点做完，慢啊，按懒时啊，按来啊。两个人哦，急惊风遇到慢郎中，有它的好处了，才能够融合啊，对不对？是安尼啊，今晚做开好个啊。人言两动啊，发
反正吼，我爸爸若捡葡萄的时候，我都会叫来帮忙啦。帮忙到他爸爸没有做。嘿，因为爸爸无将来啦，无人好趁手啦，安尼啦，就去趁啦，趁期安尼啦，趁到葡萄做煞安尼，我就转去啦。你这种的葡萄按长咩？一台再上去啊！今仔日摕倒台的话吼，就要一巧的啊！我要去趁来啦，我要一巧呢，我要无嘛啉呢。你看，这个就是下雨天的叶子，这下粒的必配的呀，弄以前的话呢就很漂亮哦。你按手。太冷也要减少哦。按路咧，按路行都做工哦。咱算是做工的呢，同人做呢，同阿妹做的呢。舍不得，可是哈，唔可以比做，唔可以比做的话，又他就是机会不准。嘿。你冇比做的话，他不知道要做什么，每天就是面对就是那个房子而已啊。嘿啊。他至少这样子，来去，就是有一个目标。我老了了，俺咪袂少啊，俺咪唔反对讲去按多细汉就做啊。唔过若冇一比做，咁去汉了，佢无讲了闭目下甲艰苦啊。我爸爸讲人生哈，佢讲其实都是白世金要个少，佢讲佢要做的话吼，不管是都是白世也白米世金的照常要个来少。求世存留财嘛，哈，平安，转顺利，来顺利，哈，太车好大拿人，太车好，哈。很多大男人没有，太车好，太车了，一穿就血，哈，安尼就好嘞。我哋台車買落嚟，小我嘅媽冇失敗過，冇咁會錯。爸爸我去同阿妹去拿藥，佢就唱呢當無限啊，結果我見俾冇聽，冇幾會因為會聽啊，我聽下去啊，同阿爸比包啊，做保鏢啊。佢講哦，呢台車呢冇唔錯，心一焦。那个我知道，某戏，就是我爸爸去讲年戏的后来我来山头，结果来到山头然后感觉空空的，赶快跑回去抱衣服一直哭啊。抱我妈妈的衣服一直哭，好笑哦。没有跟到而已哦。
老太婆做咩啊？洗衫嘛，那个特别都讲错。你洗衫啊？你估老太婆洗啊？哎呦，都唔得的啦，今日要访问的啦，讲嘅那故事俾聽咩啊？一個故事呢，蠻公平咯。真正係停上停落，我媽媽行得慢，我爸爸行得拼，啊叫快我做行到邊底位安尼，我底唔落安尼，係啊記得慢慢停，好安就慢慢停。那个葡萄皮穿到多多钱，并没有。但是梁公家庆上嘛，他真的是付出他的心力去体贴一样东西，就像他爱我妈妈那种疼惜你。哦，好多年了呢。就結婚了就係住貴息啦。我媽今年58歲，59年，我60年了，過幾年。溫馨。日子安尼天氣咧咩啊？你叫迄呢就天迄呢咧啊，啊冇呀。书上贴文公开反对，我可以了解这些情况，联系记者郑秀慧来报道。行政院会明天将开会讨论两岸人民关系法我等你。我就聽見，我講我喊唔出路啊，結果唔好，唔聽下來啦，真見就聽見去。我哋生意即係你過來呢，那冇乜計啦。